谈到维生素 D3 啊，大家首先想到的，它对我们骨质有好处，没错。但是最新的研究发现啊，它对那些容易发展成二期糖尿病的人呢，也很有好处。今天我们就来探讨这个话题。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啊，我们先播一段工商服务，希望对有需要的朋友呢有帮助。现代医学把肺气肿、支气管扩张、肺纤维化呢都列为不治之症，很多控制症状的西药啊，它对我们的免疫功能呢反而有很多的伤害。传统中医和韩医都认为啊，肺为华盖之官，也是非常重要的，是身体五脏六腑当中最重要的器官之一。如果肺健康了，人的身体就健康啊，就能去病。韩医的权威扁康韩医医院院长徐孝熙研制的扁康丸呢，就是能够起到清肺、增强人体免疫功能的作用。它能从根本上提高人体的免疫功能，治疗呼吸系统疾病，而且呢，没有什么毒副作用。这里呢有一个真实的案例，台湾的廖先生从小就有肺病，一片肺叶萎缩，30多岁的时候啊，因为高山病差点死去。后来他开始服用扁康丸，3个月以后呢，他就感觉到症状有很大的改善，感觉到肺脏啊受到了很好的清理。服用扁康丸2年多以后呢，他基本上不需要使用任何的西药，而且感觉非常好。目前世界上至少16万患有鼻炎、哮喘病、皮肤病和各种各样慢性肺病的人呢，因为服用扁康丸呢而得到了康复，有人把它视为传统医学的一个奇迹。有需要的朋友可以到扁康丸官网上的了解更多的信息，也有专家为你一对一免费咨询。除此之外，扁康丸还有24小时的全球热线服务，包括北美、台湾、香港、日本、新加坡、澳洲和欧洲各地都有热线服务。健康是四维的，也是我们最大的财富，让我们一起管好它。我是杨医生。糖尿病的发展啊，它是有个过程的，但绝大部分人呢，他还没有到糖尿病的阶段，他是在糖尿病的前期。在美国啊，有9600万的糖尿病前期的病人。糖尿病前期就是说他血糖已经不正常了，但是呢还没有高到糖尿病的程度。正常血糖的指标呢是在99以下，你如果是在100到125啊，这就叫糖尿病的前期，如果超过126，那就是糖尿病了。那么大家想一想，如果3个人当中就有一个糖尿病前期，80%的人都不知道他们实际上已经处在糖尿病前期了。因此呢，认识到自己有糖尿病前期的问题是至关重要的。因为在这个阶段啊，你如果改变你的生活方式、饮食，那么你就可能不至于发展到2型糖尿病的阶段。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，有人发现啊，离车道越远的地方，这个糖尿病的越多。那么这是不是跟阳光有关系呢？是不是跟维生素 D 有关系呢？也有人发现这个血液中啊，维生素 D 的水平和糖尿病的发生率呢，有一个相关性。所以呢，人们就做了一些观察，就看这个糖尿病前期的人，如果给他补充维生素 D3， 那么他会不会减少他发生2型糖尿病的风险？这种研究其实很难做的。所以呢，最近有人把3个研究的结果综合到一起，发现呢，如果一半的人吃维生素 D3， 一半的人只给他一个安慰剂的话，那么吃维生素 D3 的人呢，他从糖尿病前期发展成糖尿病的风险啊，就只有23%。如果你给他安慰剂呢，这个风险就会上升到25%。听起来啊，23和25的差别不大，但为什么这个数字很有意义呢？我们在后面给大家讲。那么这些人到底是吃多少这个维生素 D3 呢？他们给的剂量呢是每天4000个国际单位，或者说每周20000个国际单位。那么这个剂量啊是这个我们推荐剂量的一个上限。但是在我的临床经验当中，绝大部分病人啊维生素 D3 都低，而且低的很多。你如果按照正常的这样一个营养补充的话，它是完全不够的。所以我建议呢，大家对自己维生素 D3 呢做一个检测，根据你的检测结果呢补充剂量。一般来讲，维生素 D3 呢它是一个脂溶性的啊，也就是说多了以后它会储存在脂肪里面。所以呢，你不至于吃多了它就浪费掉。如果你经常想不起来的话，不能够坚持每天吃的话，你有两个办法。一个呢就是一周啊，甚至一个月打一针，打针嘛，这个剂量就可以大一些。另外一个呢就是你
想起来吃的时候，那么多吃一些啊，因为它可以在身体里面储存一段时间。那很多朋友担心了，说吃维生素 D3 会不会造成肾结石啊？这个风险呢，在这个研究里面是不会的。吃维生素 D3 补充剂的和没吃维生素 D3 补充剂的，他们发生肾结石的区别不大。虽然维生素 D3 的补充只把风险降低了2%，因为全世界有3亿7400万人是糖尿病前期，那就意味着如果他们补充维生素 D3 的话，可以让1000万个人发展成糖尿病的风险降低啊，所以这个意义还是很大的。当然最重要的预防糖尿病前期发展成二型糖尿病，还是我们生活方式的改变，这里面就包括运动啊、饮食啊，还有对我们情绪的调节。所以大家千万不要认为我只要吃了这个维生素 D3 我就没有事了，这个印象呢就不对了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在生活方式上已经改善了，再补充维生素 D3 的话，这是一个经济、方便又有效的预防办法。如果您在这方面有什么体验和高见，请在留言区跟我们分享。端倪世界，守护健康，我们下次节目再见。